薰衣草森林明德店位于苗栗明德水库旁，除了能享受薰衣草气息，还可以沿着水岸平台跟步道欣赏明德水库的湖光山色呢。你可以在绿意小径散步，敲一敲充满希望的许愿钟，到手作屋实际体验，在森林音乐盒组装自己喜欢的音乐盒，到香草铺子闻闻精油及手工皂的芳香气味。走累了，再到森林咖啡馆歇一歇，点一杯温热咖啡或丰盛餐点，就可以悠闲度过最美丽的紫色幸福时光。